那么泌尿系感染可不可以用呢？一样可以用。如果这个隐血是化热了，它就会出现小便短车不利，小便不利短车，甚至呢可以尿中有血，出现血尿、小便痛、尿痛这些症状。但是只要它是脾胃先有脾胃虚弱、饮食不正这个大便溏、疲倦乏力这些脾胃的症状有了，那么不管他的小便是黄还是白，是清还是短还是长，你们都可以用这个五苓散来治疗。前几年呢，我们学校呢有一个家属，他的媳妇呢就28岁，老是反反复复的泌尿系感染，有时会发烧，经常尿频、尿急、尿痛。那么有一次就住到我们病区，因为这个病发作住到我们病区，一查小便呢，白细胞3个加，红细胞4个加，尿频、尿急、尿痛，就是平时呢短气、时少便溏，而且呢出现口渴、口干的症状。后来呢，我去查房的时候，因为他在门诊呢用了很多这个清热利小便的药，包括拔正散，这个倒车散，用来用去都不行。后来我就问他饮食怎么样，他说不想吃，很疲倦。那么小便是黄又短的，又急的，后来他说口干，我说你口干想喝水吗？他说想是想喝水，但是喝下去以后很容易就吐。这一点呢就提示我，更加证明了它是一个五苓散症因为《伤寒论》里面呢讲到五苓散症，客宜饮水，水入则吐者，名曰水逆，五苓散主之，是吧？脉浮小便不利，vì热消渴者，一利小便乏汗，五苓散主之。我们金匮也讲，《伤寒论》也讲，所以我认为它是一个五苓散症，但是湿邪化热了，它才会出现有红血球，有尿频、尿急、尿痛这些现象。所以我呢就用五苓散，加上什么呢？滑石，这个白茅根，还有蒲公英，他不想吃，又加了一个神曲。结果吃了以后呢，试剂完以后，他感到小便明显尿频、尿急、小便黄的现象明显好转了，明显减轻了。再吃一个试剂，基本上再去化验他的小便，连白细胞和红细胞都消失了。为什么我用这个白茅根呢？因为白茅根可以利尿而不伤阴，利水不伤阴。还有白茅根的第二个作用是什么呢？止血。滑石呢，主要是因为它考虑它水饮化热了，所以用滑石呢来清热利湿而不伤阴。蒲公英呢纯粹是因为它泌尿系感染了，用清热解毒，所以我就加了这几个药，效果很好。所以有一个同学他跟我查房，看到我用了这条方以后效果很好，
现在呢，这个同学已经毕业好多年了，在东莞的虎门一个镇的医院，现在在当副院长了。前一次我去他那里，他见到我，他说：“廖老师，我现在还记得你用那条方，这个武陵散加减。”他说我的印象太深了。所以这个武陵散呢，也是一个很好用的方，也是一个常用的方。如果他小便不利和兼有这个尿痛的，你可以跟金匮里面的蒲灰散小便不利蒲灰散主之。蒲灰散呢，它就是2味药，蒲黄、滑石2味药。蒲黄灰就是草蒲黄，实际上草蒲黄炒了以后的蒲黄，它本身就有利尿的作用，同时还有一个什么作用止血、活血、止血的作用，还有止痛的作用。有它活血止血，所以有止痛的作用。所以用于泌尿系感染、有尿痛、小便不利的人，用蒲黄灰加上一个滑石，蒲灰就是滑石，2味药对于止他的红血球，小便里面有红血球的，几个加都不怕还有呢，就是尿痛、小便短少，加进去效果很好。所以我们的金匮方临床上是很实用的，但是呢，要你们读的时候就好像比较散乱，是吧？散乱，比较难记，没有《伤寒论》那么条分缛细的。我们是要一个病一个病来进行研究的但是这些方很实用那么这个是一个。第二个呢，18条原文：病者脉浮，其人意志力，力反快，虽利心下续坚满，此为流饮益气故也。甘水半夏汤主之。那么这一条原文呢，我们从它的症状上来看，病人出现呢自利，自利也就是大便溏，是吧？腹泻，腹泻有这个症状，说明他的隐邪在哪里呢？在肠，是不是同时呢，病人还有心下坚满。病者脉浮其人意志力，力反快，虽利心下续坚满，说明在没有下利的之前呢，病人的心下是胀满的，胃脘部是胀满的，说明水饮停留在胃脘，阻碍气机引起的。所以现在这个病人呢，出现胃脘部有饮邪停留，肠间呢也有痰饮的停留，而且呢脉浮。这个浮注意是沉浮重按此得，重按才有脉象，但是呢按到的脉象是细而有力的，仍然是有力的脉象，就叫做浮脉。产生浮脉的原因是因为水饮太盛，阻碍了人体的阳气和气血的通行而产生的。但是这个时候阳气呢不是很稀弱，所以它按到的脉象呢是沉细有力的那么
这种病人用甘水半夏汤。同学们会问，为什么用甘水半夏汤呢？腹泻了，胁下胀满了，心下胀满了，脉还沉了，为什么不用苓桂竹甘汤？苓桂竹甘汤也是心下兼满、脾满，还有目眩，是吧？也有便溏，那为什么不用苓桂竹甘汤，而用甘水半夏汤呢？关键的问题就是这3个字。所以读书须用意，一字值千金。你要慢慢的理解和体会，他为什么用力反快3个字。如果这个人下利，如果这个人是便溏，还有心下满、心下痞，胃脘部又胀满又下利，如果他是属于虚症的话，苓桂竹甘汤症的话，这个人下利以后，就是说腹泻以后，整个精神状态会怎么样呢？如果他是属于虚症，由于力水饮外出太多了，跟着阳气也就外泄了。一个阳虚的人，这样的话，他会出现什么呢？是吧？短气、懒言、疲倦。是不是一个脾胃虚弱的人，腹泻的次数一多，这个人的体质就会越来越虚，因为阳气随着外泄，会出现这个症状。如果他是属于实症，水饮太盛了，因为水饮太盛了，就是实症呢出现一些四虚的症状，大实中有累象，这个症状。所以这个人呢，他下利以后会怎么样呢？力反快，反而更爽快了。就是他排出的水分一多，这个人呢，他就感到越来越轻松，整个体质呢就感到更好。为什么？因为引起他下利的原因呢，是因为水饮太多。水饮太多呢，它就阻碍阳气的通行，所以这个时候呢，他没有下利，他感到疲倦乏力；下利以后呢，他感到精神振奋了。就是由于水饮外出来以后呢，阳气怎么样阳气来伏了，气血就通行了。这个时候他会感到全身爽快。一个饮食机制的病人，你吃的太多了，引起他腹泻。你说他这个人腹泻完了以后，这个人会感到怎么样？会感到很疲倦吗？还是会感到精神比较爽快？就是同样的道理。
所以一个是虚症，一个是实症。关键我们就要问诊的时候，问的病人腹泻以后，他感觉到全身更舒服了，更爽快了，那就是阳气来伏了，水饮外出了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实症，不是虚症。所以他的脉象虽然沉浮，可是按下去呢是有力的，不是无力的啊，或者是消失的。按下子重按它没有脉象了，一个虚一个实，脉象和症状两个就可以区分开来了啊。那么这种病人呢是大实中有累象啊，大实中有累象，就是说实症的病人好像虚症一样。所以呢，我看过一个啊，就用这个工作水饮的甘水半夏，大家知道甘水是工作水饮，吃了这个甘水以后，他的大便小便就明显的很多的啊。工作水饮半夏除痰散结，少要呢酸疏酸敛，因为它水饮出来太多呢，要适当的疏敛一下。然后用白蜜和甘草呢来缓解甘水的润下逐水的作用，就要注意人体的正气，不要一味的供血啊。所以这条方呢是治疗水饮成实的一个实证的一条公足的方。我看过一个杂志发表一个病例，这个病人呢是一个28岁的农村的妇女，因为产后没有小孩缺乏这个奶汁乳汁，所以乡下的人呢就介绍她，你煮一点什么东西吃吧，介绍她什么猪脂膏，就是猪油啊，猪油、花生，这个蜜糖。他说你吃了这个就会乳汁会变多的，他就吃了。吃了以后当天晚上呢，他就感到胃胀、呕吐，然后呢下半夜就开始腹泻。因为这个问题呢，一方面因为农村呢他自己没有钱去看，拖的时间都比较长了，所以这个人呢逐渐就消瘦，不单是没有乳汁，而且呢越来越少了啊。后来呢没有办法，就去看中医。第一次这个医生一看，短气乏力、消瘦啊，还拉肚子啊，胃脘胀满，不想吃，一派脾虚的症状，舌淡苔白，脾虚症状。所以他第一次用香砂6君啊，加一些消湿化滞的药，没效。第二次以为还不够力，又香砂6君再加一个沉下啊，吃了以后不单止没有效，血泻更严重了，一家不想吃了啊。后来第3次倒回去，这个医生就头痛了。为什么呢？明明他是一个虚症啊，便溏不想吃，体健乏力，明明是一个虚症，为什么我用了这个4君子汤加减还不行呢？反而更糟糕了啊！后来他想了很久，才想到会不会是因为痰饮停留在肠间呢？后来他自己也想到，好像经会有一条，其人意志力，力反快这个条文，力反快啊，他就问他，你这个拉了以后有什么感觉？是不是更加疲倦？他说，如果是拉的多了，我感觉到比较爽快。好，他认为前面的辩证错了，是一个水饮内结的实证，说他改用呢甘遂半夏汤，然后呢
他又怕他身体受不了，就加了一个黄芪30克，就怕他受不了，扶正驱邪。结果这个病人吃了2剂药以后，每天下了7、8次，一天都下7、8次。第一天下完7、8次以后，他第2天就想吃饭了，肚子饿了，感到肚子饿了，想吃了。那么第2天呢，又给他吃多1剂药，又泻了个5、6次，就泻少一点了。他感觉到全身很爽快，越来越好。所以呢，他又回去又找这个医生。那么这个医生认为这个现在呢已经下了那么多次了，水饮呢已经去了，现在应该呢跟他健脾了。所以后来改用参苓白术散收尾。结果这个人的体质又逐渐又丰满了。所以痰饮停留是大虚中有实，大实中有虚象的。同学们要注意，你们如果遇到这种情况就要转一转方向，要想一想这个《伤寒经会》有没有讲过这些东西这样呢你就会得出，想得到，那你就会大胆的用一些攻出水饮的药方就会收到良好的效果。所以呢，这个凡是诊断不明的，我希望你们第一个注意，不要用量太过猛，因为我现在虚症实症还没有搞清楚。这个时候呢，小其量而试之。试探法，我们中医辨证论治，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方法就是试探法。试探法，你看下面的木黄解汤证，你们回去看看。服汤以这个要吃了木黄解汤证木黄解汤以后，虚者就积郁，实者呢3日复发，又再给他服郁不愈者，又在木黄解汤给他治疗给他吃了以后还是不行的，那就要气色膏加茯苓芒硝了。这个属于一个试探法所以试探法在临床上是很重要的，要用但是呢量要注意。好，我们今天先讲到这里。